正常是这样锁紧的，这样是没有拨不动的。如果这里面有缝的话，有缝锁不紧的话，你就把这两个螺丝，这个螺丝松掉，往外面拧，然后就是里面是一个凸轮，它到了这个位置，它就可以跟这个蓝色的包胶挨在一起。然后如果到了这个凸轮凸起来的位置没有挨到这个位置的话，就把这个螺丝往里面拧。好，松的话也是往右手拧，由右手拧就可以松，紧又是右手边拧就可以紧，就这样子。已经检查一下这个。这个就是调整打印机打印这个标签的那个深度，往右拧它就是松的话它就打得越深，往左手拧它就是紧，就打得越浅，就调这个中间这个杆就行了。然后调好形状，要把这个螺丝固定。